四清与景琛见面三次直接闪婚，先婚后爱甜到你心里。四清在生理期应酬被客户灌酒，喝酒喝到吐，却被同事嘲讽是靠不正当手段升职。生日当天也没有收到生日祝福，只有痛苦的童年回忆涌上心头。我们离婚，女儿是判给你的，是你不肯要硬塞给我的。仅代表全世界祝四清生日快乐。在备受打击时，他鼓起勇气向景琛求婚。我们结婚吧。却被秒拒，四清顿时崩溃。这简直就是雪上加霜啊。索性直接强吻景琛。后来因为一幅画，景琛无奈同意与四清结婚。谁知在结婚当天，两人就因为心机同事的挑拨大吵一架。那就离婚啊。又去离婚，当天闪婚又闪离，一套操作行云流水，不带一点拖拉。就在你以为他们有多干脆利落的时候，四清终于发现这是一个圈套，心机同事看不得自己过好日子，所以故意挑唆。回过神来的四清直接返回去找老公。这可是天赐良缘啊，怎么能因为这些连朋友都算不上的人责怪景琛呢？一见面他直接认错，请求原谅。我第一次结婚，没有经验啊。四清这一回去，景琛表面上风平浪静，实际心里早就乐开花了，生怕老婆跑了。既然老婆给台阶了，那还不赶紧下，直接把早就准备好的定制门禁卡拿给老婆，让老婆赶紧进屋。两人进去后发现床上铺着大红被子，思清这才反应过来，今天可是新婚之夜啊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赶紧下单做好预防措施。但事情总是没有那么顺利，外卖电话竟然被景琛接到了，这也太尴尬了。谁知道景琛看破还偏偏要说破，直接微笑着对老婆说，我们慢慢来。思清暗自懊恼，怎么就忘了拿手机呢，现在要被嘲笑了吧，还以为他有多着急呢。思清现在只想把头埋在被子里，没法见人了。两人这见面三次就结婚的婚后生活过得那是相当滋润，早晨起床推开窗户就有美景，出门就有猫猫狗狗可以抱，这样的庭院简直就是梦中情家啊。自己睡懒觉，老公把早餐准备好，不知道老婆喜欢吃什么，那就每样来一份，这也太宠了吧。到了晚上，景琛与思清约会，两人这独特的约会方式简直甜晕我了，拿着小板凳和大家一起坐在大大的露天电影院，穿着舒服的睡衣，敷着面膜，吃着烧烤，有说有笑，睡着了还有帅哥老公直接公主抱着回家，这不就是理想中的婚后生活吗？今天又是羡慕思清的一天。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本期内容到此结束，欢迎订阅收看完整剧集，更多精彩等你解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